你觉得你店位置很窄，你没有办法做冻库的，但是你又觉得3开不够用，这种就做一个加保温，加个空调1.5P的空调，弄个控制器，然后你就可以做个大型3开。里面像这个放陈皮花束，放个100来束应该问题不大。好了，给大家讲这个怎么样把空调改成这种3开，这个是空调嘛，它就机器都是空调，你们说的空调房，但是它比3开更大，比空调房的温度更低，能达到6度啊，6度。我们看一下这个，其实我们来拍过，但是大家好像很多疑问，我们没有讲明白。你进来嘛，进来关在里面讲，它里面的冷风出去要结冰，它里面还是一台空调，但是空调那个右下角有个红颜色，看到没有？那个是一个温度计，一个探头是吧？温度探头。那个都是温度探头，改的温度探头嘛。这是空调开强制制冷。强制制冷开的。强制制冷对，风扇它里面是滚筒的风扇，一直吹，一直吹。一直吹。然后它四面就做保温做好就行了。对，四面这个如果说真的要改的话，这四面就不建议像我这样这种薄的板子。你用个那个泡沫板厚一点的泡沫板，保温要做好，墙壁这边保温也要把它贴好，这些密封口那些玻璃胶啊什么的把它打好，整个保温的做好，地上还墙壁都要做好。因为我这边没有做保温的话，它快速启动的那个次数太多了，上冷上的比较快，就不行，知道吧？你看它这里面还存的有货，存的有货呀，它放了1个礼拜了，放了1个礼拜了吗？存的高原红哦，它其实这个还是会干，但是它把那个箱子把它装起来会好一点点，哦，搭个棉被可能要好一点，就是它风还是会带出去，没有湿气。这个如果要做这种空调房的话，一定要把6个面顶、4周跟底的保温做好，做泡沫板全部密封好，然后它外面我们看有像里面就是一个风机，对，有风机，一个风机。这是空调的空调质量吹嘛。然后在外面，刚刚因为这个设计我保温做的不好，如果说我们那个门开的太久，冷风扇的话，它就达不到你设置温度，里面会结冰。所以刚刚你们去拍的时候，我冷风跑了，我就把那个拔了，这个电拔了。相当于现在它只是感应温度11度，它马上就会启动。它现在11.7度是在启动。对，我刚才就把它拔了嘛，它就不制冷了，里面就不制冷。你这里一拔电，它就不制冷了。它现在是外面的电和里面的是不是通用的？所以你要人为控制这个电，你不通用的，这个懂了吧？听不懂。就是它现在外面的压缩机，外面的外机，你跟它开电动电都是自己手动的，但是它这里会设置温度，它打了好多都。这个是什么东西嘛？这个是当时安装空调的给我改的，它板子盒子在里面，看没有？他找了一个旧的电脑的电源盒子给我放在里面，他说他说我不好操作。这个东西是什么意思嘛？就是控制器。控制器它实际上是里面一个电路板，它这里一根线不是牵到里面那个温度器空调里面去嘛，它就感应里面多少度了，你这里设置6到10度，它就会超过10度就会启动，超过低于6度和超过10度它就自动启动。对，是这个样子。这就是个控制板、感应板嘛。对，感应板就是控制器。然后这里面再接了个线，接到那个空调的外机，它自动启动那个外机。对，就这样子。哦，就是现在整个空调是这个东西启动的，和你遥控板，你们家里面遥控板是没有用的。这个就等于是遥控板嘛，是自动启动。自动启动。反正你设的是6到10度，设置温度，高于10度启动，低于6度启动。然后就温度怎么来判定呢？就里面刚刚有个右下角红颜色贴的那个温度的探头儿。对，探头儿那个探头儿感应里面的温度。对，那个来感应的。哦，它自动的控制外机。遥控板里面按就是没用了。哦，意思就是说它其实就这个空调，这几 P 的空调，不是1.5 P。哦，1.5 P 的空调差不多。比如说你这个房间的话有几个平方？5个平方。估计有5个平方吧。5个平方。我当时做的就是这个不行，就把这个要把保温做好，保温一定要做好，因为它不然的话启动的次数太多了，费电。对，费电。第一冷气跑得太快，你看我这些门口这些都结冰了，要结霜，结水结霜，它就是这里在跑冷气嘛。所以还是第一个要把保温做好，用泡沫板做保温，墙壁四周、地上都要做保温，把密封好。哦，然后我们再安一个空调在里面，给它弄个那个叫啥？找个师傅来改一下，那个500块钱就改好了。找个师傅来改一下500块钱，改什么？就是那改的加那个控制器。对，我明白了。他们现在这个店安装和控制器一起500块钱就可以改好了。哦，我现在重新给大家再拍了一遍这个啊。第一个做好保温，第二个就是加一个探头儿，温度探头儿，第三个就加一个那个控制器。对。然后设置好温度就可以了。保温，因为不做好保温的话，它冷气跑得太快的话，它结冰。对，它里面结冰。一旦结冰过后，它里面那个，你看启动了，它滴了一声就启动了。
它里面如果说它里面那个，因为家用空调它不像我们冷库一样是两个风扇在吹，它是里面是滚筒的那种像洗衣机滚筒的风扇在吹。你如果说外面它一直在制冷，通了电一直在制冷，你设置的比如说是5到7度，高于7度就启动，低于5度它就不启动了，对不对？我能不能给它把个风扇换掉？可以啊，你可以动手能力强的话，你可以把里面那个就是空调里面内机那个风扇给它加2个风扇，像我那边冻库一样，加2个风扇往外面吹，它就不会结冰了。因为它你如果说外面它温度达不到，它一直感觉一直制冷吗？一直制冷，制冷过后呢，它里面那个内机空调就那个滤网上面就结很多霜，结很多冰。它结了冰过后呢，它家用没有风了。它不那个，它和那个冷库那个风扇不一样了。冷库风扇你外面结了冰，它风扇还是会转。但是那个家用空调它结了冰过后，它那个冰就冻在那个就是滚筒的那个叶片上面去了，它就根本就转都不会转了，就是里面的温度，反正就是防止结冰。对，一直达不到你设置的，比如说7度以下，一设置一直达不到，一直达不到呢，外机都一直在外面一直压，外机都会结很大头冰。懂了吧？我明白了。外机都会结冰，如果一旦里面结冰的话，它就成了恶性循环。我只是听明白了，但是你让我做的话，我可能还是不得行。对，所以说你里面，如果说你保温做的不好的话，里面要加2个风扇，也是像我那个冷库一样，加2个风扇往外面吹风。我感觉这种动手的我不得行。就简单说，让里面的空调里面内机的散冷要快速的把冷风散出去，不要让它在空调里面结冰，结了冰的话就不行了。我懂你的，反正做好保温嘛，做好保温，控制器温度调好，对，探头搞好，对，然后就开始启动它，对，然后随时注意它不要结冰，不要结冰。如果结了冰怎么办呢？马上关电，把外机的电拔了过后，它里面它慢慢的自动化了过后，你就会听到那个听到里面那个冰化了一坨冰的跳了过后以后，那个它里面的滚筒那个风扇就会扛啷会转起来了，转起来过后也会打很多冰出来，知道吧？你不是把电拔掉它还是会转？是啊，内机它是一直会转的，这个电相当于这个电是单独的了。这个内机的电插在哪里的嘛？你看这9.0度了嘛，9.0降低嘛，这个红色的灯它已经启动了嘛，对不对？啊。你如果内机结了冰的话，你只能把外机的电拔掉。这个电是外机的电。这个电是外机的电。哦，内机插在里面的。对，内机插在里面的。它永远转。对，它永远转，它内机是永远转不会停的，只要你不拿那个遥控板去按它。哦，我现在彻底明白了。对。这个内机里面是有个插座插电，外机这个控制器插了一个电，这个是控制外机的。对，这个是控制外机的，相当于2个电都单独的了。我懂了。内机里有遥控板把它按好，强制制冷，它风扇转得快嘛，就是让它的风扇转得快，散冷散得快。所以我这个如果说要重新改的话，我都要还加个风扇上面吹，要不然的话这个本来就不保温。其实我有时候都不想用这个了，因为这个当时做的时候就太图便宜了，太节约，说实话太抠门了。这个板太不保温了，还是要保温。而且有个建议是什么呢？你如果说是那种像我上面那个电啊，是那种就是民用电那种几6、7毛1度的电，那就可以。像这种的话，你是商业，我们这边是商业用电，贵得很。对，1元1度的电，你拿来像这样保温做的不好，它一会儿启动，太贵了，一个月下来，知道吧？其实这个比3开划算，它面积比3开大嘛。对，但是你一定要改这个的话，一定要做好保温，做好保温。它也是放成品花束没问题。对，放成品花束没问题，完全没问题。你把里面加2个小风扇，比如说像那种这么大的风扇，再把它加点劲儿吹一下，让它散冷快一点，能达到个3、4度应该没问题。你保温做好的。反正就等于是大的3开嘛，就自己花个2000块钱可以做个大3开。对，对于那种就是店，你觉得你店位置很窄，你没有办法做冻库的，但是你又觉得3开不够用，这种就做一个加保温，加个空调1.5P的空调，弄个控制器，然后你就可以做个大型3开。里面像这个放成品花束，放个100来束应该问题不大。100束应该问题不大。你如果夫妻店想做个100-200单的话，100多单、200单应该没问题。就可以提前搞了，就不用修冻库，比修冻库便宜嘛。学会了没有，亲们？它这些地方还是你看人家贴了的。我当时保温做的不好嘛，所以我把这个门后面，这个门就是普通的防盗门，你看我本来拿给人家做。那个人也抠门，他想抠我的钱，赚我的钱，他想抠你的钱。这里面一点棉花都没有，就是普通的防盗门，这怎么保温嘛？所以还是要把保温做好。对，要保温做好。你看这些板里面缝隙那些，缝隙很多。对，做这个还是要把保温做好，这样才节约电，然后温度才打得低。它都不会。其实很简单，原理很简单。
它冷气跑得慢的话，它就不会一会儿启动一会儿启动。我懂的，反正第一个就保温，第二个就是要有温度探头儿，第三个要有个控制器，对，然后里面的主机，它那个温度探头和控制器是一套的。一套的，然后里面的风机一直是强制制冷，一直插着电在转。如果结冰的话，就把外接的电拔掉，冰化掉以后再搞。再插上，又插上。可以，学会了没有，亲戚们啊？我学会了。